Hello，大家好，我是 Susan， 欢迎来到我的花园。今天的节目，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家月季在盛夏的表现。今天的视频拍摄于7月底到8月上旬，我会尽量标注花期的时间，以供大家参考。那么我们开始吧。首先映入眼帘的是我院子里夏季的明星 CocoLoco。CocoLoco 是美国本土月季育种公司 Wiz 在2012年发布的一款风花月季。它最大的特点是其复古多变的花瓣颜色。CocoLoco 在花苞以及刚开放的时候是带有一点棕色，就像是焦糖奶茶一样的诱人可爱。随着花瓣的打开， CocoLoco 会慢慢褪去棕色调，变为复古的粉紫色。刚开放的 CocoLoco 是高杯翘角的 High Center 花型，不同于奥斯汀系列的杯状花型。随着开放，花瓣会慢慢的变成丰满的卷边花型。我个人觉得这样的效果还非常的华丽和非常好看。CocoLoco 它花大且耐晒，在我们这里的夏天，它的单花花期能持续1周以上，而且从不焦边。由于它是风花月季，多头开放，群开后整体的观赏度非常的高，因此 CocoLoco 在我们本地的玫瑰园也占有一席之地。且由于它的插瓶时间长，颜色特别又柔和， CocoLoco 也是很多花艺师喜欢的花材。跟 CocoLoco 同时开放的是白色的百合。这几株百合是地栽后的第3年，种植在月季花丛的后方，阳光和水分供给都非常的有限，但是它们每年都能如约而至，可见百合的耐阴和耐旱性都非常的不错。在 CocoLoco 的前方分别搭配了银叶菊、蓝盆花和白紫莲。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当我出远门3周后回到家里，看到这一片由紫色、黄色、粉紫色和白色交汇的美景时，是多么的惊喜，同时觉得一切的辛苦都是值得的。在 CocoLoco 的旁边是另一款风花条纹月季夏加尔。夏加尔和著名的条纹月季马奈和莫奈都同属于法国育种公司戴尔巴德旗下的画家系列。不过在北美市场，马奈和莫奈一般是买不到的，但夏加尔却是非常的容易见到，时不时在 Home Depot 以及 Lowe's 都能看到它的踪影。夏加尔是黄色与粉色相间的条纹，颜色随着季节和日照会发生改变。气温低的时候，条纹是鲜艳的粉色和黄色，随着日照变长，气温上升，它的颜色也会变浅。夏加尔的单花花期略短于 CocoLoco， 但是也还不错，虽然会慢慢的变白，但不会散掉或者焦边。个人觉得它的耐晒性也是挺好的。在夏加尔旁边的蓝色小草花是我今年育种的矢车菊，看着一粒粒的小种子长出绚烂的花朵，不得不感叹生命力的神奇。夏加尔旁边的老月季是完美时刻，它也是不停的在抽花苞。我已经有连续2年没有给它做冬剪了，现在已经是一个高2米、宽1.5米的巨无霸。今年冬天是时候要好好的给它来一次修剪。在完美时刻的旁边是我年初搭的拱门，但是用料真的是太单薄了，对不起这一个 C 位。于是趁着女儿的暑假还没有结束，我们就一起搭了一个新的拱门。呢個係 Rockflex 嗰個嗎？你送嚟嗰個靚啲吧？好啦，好啦，然後咧另外嗰邊，而家就可以嗱呢邊固定佢。
嗰邊轉。小朋友从一开始连工具都拿不稳，到后来的得心应手，谢谢花园给了他一个动手练习的机会。透过新拱门的装饰，小路对面的粉色花坛也越显得更加优雅漂亮。我们首先来看一下在拱门旁边的大丽花，它是去年从 Home Depot 购买的，我直接把它地栽了。在北加州，大丽花地栽还是相当的省心。这里由于冬天基本在0度以上，因此冬季不需要起球，只需要把枯枝贴着地面剪平即可。大丽花会在4到5月开始冒芽，在7月底开始开花。在大丽花的后边是一棵地栽的无名的裘德，但是它的表现在这一个半阴的位置着实非常的一般。今年冬天我会把它挖出来，换上其他的品种。我们接着往前看，是在夏季复花的肯特公主。肯特公主 Princess Alexandra of Kent 是 David Austin 月季的皇室系列。肯特公主有着非常浓郁饱和的粉色，花瓣的最外层自然散落，花朵中间保持深杯状结构，就像是公主的皇冠一般。肯特公主夏花的花型和花色都跟春花保持一致，它的个头稍微小一圈，但也是相当的瞩目。在夏天，它的单花花期能保持4到5天，这在奥斯汀里面算是不错了的。在肯特公主的前方搭配的是白色的山桃草，这棵山桃草是5月份的时候刚刚种下的，当时只有大约20到30厘米高的样子。没想到短短3个月不到，它的冠幅直接翻倍。山桃草是典型的氛围感植物，在它纤长的花剑上缀满像蝴蝶般轻盈的白色小花，随风摇曳，顾盼生姿，让整片景色立刻灵动起来。这片除了肯特公主，还有达西布塞尔。真正的灵感 Delish、 安妮公主、奥赛罗和 All Dressed Up。 但目前看来，除了达西布塞尔，其他的月季都只有零星的复花，可能还是这里的光照条件比较不好的缘故吧。All Dressed Up 的光线是完全被身后的柿子树的树冠所覆盖，但是它还是能顽强地孕育出第2批花，并且做到了同时开放，算是非常优秀了。如果能把它放在全阳的区域，它应该会有更好的表现。那接下来就来看一下在全阳区域的月季玫瑰，它们各自在夏天的表现吧。7月下旬我回来后，情歌的夏花花期已经过半了，但还是不难看出它的夏季表现非常优异。作为一个风花的品种，它的花量非常的大，难得的是它的花苞几乎能同时打开，形成群开的效果。夏天的情歌颜色会浅一点，花瓣数和个头也会小一些，但由于它是多头开放，整体的效果还是非常的不错。背景里的白色月季其实是龙沙宝石，很多人说龙沙宝石只有1季花，但在我这里的夏天，它确实不断的有花，虽然花量并不大。它初开的时候有浅粉色的边边，但在高温的炙烤下很快就蜕变为白色，但它能够以这种形态维持至少2周以上而不被烤焦，可见它也是非常的耐晒。
接下来的这一棵是摩纳哥王妃夏琳，它是种植在一个2加仑的陶盆里。夏天的时候，它的花色更偏橘黄一点，春花则是偏粉色。在夏天，它的花的个头会小一些，花瓣数也会少一些，但总体的花型还是保持一致，具有波浪的花边，而其浓郁的香气在夏天也得以保留。在7月中旬的时候，它应该是群开过一次了，当时我还没有回来，只看到了一堆残花。现在看到的应该是它的2.5波，是由3根新长出来的强笋所孕育的花，每一个枝头都是多头开放，非常的绚烂。接下来的这棵是我今年新入的伊夫伯爵树形月季，春天的时候刚买回来，并没有特别的表现，到了夏天它直接惊艳到我了，好几个新发的枝头上都长出了多头的花苞，花朵打开后，花径还能够保持8公分，花香浓郁。它的花瓣有波浪边，初开的时候是艳丽的玫红色，因此它非常的像牡丹。随着时间的流逝，它的颜色也会慢慢变浅，变成浅粉色。它会有轻微的焦边，但并不严重。单花的花期能够达到1周以上。浓香大花耐晒，难怪单凭他个人就能衍生出一整个伊夫家族系列。接下来的这一棵是奥斯汀的初代网红品种亚伯拉罕达比。自1985年推出以来，它一直深受花友们的喜爱。它花大浓香，长势快。春天虽然偶尔有白粉，但总体来说并不严重，也挺健康的。即使在夏季，也依旧保持高颜值。它的花型和大小几乎不受影响。不过它一如奥斯汀的其他品种，就是不太耐晒。夏天在全日照下，单花花期只有2-3天。个人的感觉，奥斯汀的系列其实更适合种在半日照的地方，例如接下来介绍的这一棵危基伍德。这一棵危基伍德也是第2年的裸根苗，一直都养在一个3加仑的盆里，被我塞在一个不起眼的角落。它在我这里基本上是夏花的表现远比春花要好。它的春花经常由于气温低打不开，但入夏以后，随着温度上升和日照的变长，它能开出非常惊艳的花朵。柔和的淡粉色配上迷人的美人尖，层层叠叠却又蓬松的花瓣，宛如一位穿着蓬蓬裙的小仙女。在半日照的区域，它的单花花期能够延长到4到5天。今年我终于下定决心给它换一个大房子。作为一个中型的藤本，需要最少20加仑以上的盆才能提供足够的空间让根系生长。我今年回国前在 Home Depot 淘到了2个塑料的大花盆，仿陶盆的造型，而且是双层结构，兼顾了颜值和隔热性。这个花盆是没有底洞的，需要自己打洞。那既然做了，就做到更好。不光是底部，在花盆的内壁我也钻了一些气孔。噔噔，麻子脸花盆就此完成啦！在放入泥土之前，我习惯的会放一些石头做隔水层，防止积水。花盆准备好以后，接下来是介质。我对泥土没有太多的执念，我就随便在苗圃买一包 Waste Bag Potting Mix 就好。除了放一些缓释肥做底肥，我也会掺杂一些原土，大约是1/3到1/4的比例。很多人他比较排斥在花盆放进原土，但是我个人觉得这还是挺有用的。主要原因有以下几个方面。
第一，能够加入一些土壤里的微生物和昆虫，例如蚯蚓之类的，模拟地栽的生态环境。第二，它能够提高介质的保水性，毕竟在加州夏天是一滴雨都没有的。如果光是 potting mix 太疏松透气的结果，就是夏季浇水的任务太繁重了。增加一点原土能够有效地提高它的保水性。第三是增加重量，如果全是 potting mix 的话，我觉得会头重脚轻。加点原土进去，可以增加底部的重量，来对抗在冬末初春的妖风。这棵危机伍德是嫁接苗，我种植的深度大约是土面与嫁接点齐平。这一个盆直径有2尺，接近60厘米。这样子我会喜欢在月季以外再套种一些根系浅的草花，装饰它的根部。例如在这里我就选了一个花叶的植物和繁根。我准备给危机伍德搭配一个拱门，让它爬上去。而在拱门的另一头，只是另外一个新入的藤本品种伊雷萨斯特。伊雷萨斯特是它在法国的本名，在北美市场，它的商用名是 Raspberry Cream Tur， 树莓奶油旋风。其实我觉得这一个译名还挺贴切的。伊雷萨斯特是一个条纹的大型藤本，它的花是杯状花型，初开是带有紫调的深玫红色，搭配奶油白色的条纹，确实非常的惊艳。它最大的特点是完全没有刺，因此我把它放在靠近花香小径的这一头，毕竟谁也不想在摘果汁的时候被砸到。它生长非常的旺盛，这棵是我今年才刚入手的新苗，在日照仅仅有4小时的地方，2个月居然长出了好几根强笋。现在它的高度已经超过了1.6米，还在不断的生长当中。经过观察，它的花瓣厚实，花期其实挺长的，夏天单花能维持1周以上，且叶片油亮，完全没有白粉。这样耐阴耐晒又没有刺的藤本月季真的非常值得推荐。最后来看一下这个完工的月季拱门，期待明年它们爬上顶部后的表现。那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希望大家会喜欢。如果大家有什么关于园艺的心得或问题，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会尽快的回复。那我们下期再见，拜拜。